下刮到叶子板了，这么新的奔驰 GLS 减震居然炸掉了。大哥说这台车子拿去越野一段时间就搞成了这样子，不用担心，我们可以高质量修复回去。据大哥描述，他在四公子和动物平台问过。 他们都说空气减震坏了就没法修，只能换整个总成，2条要46800。听到他们这话，想起之前收藏过我们的视频，想都不想，立马过来找我们维修。师傅把减震全部拆开，可以看到缓冲胶磨损严重，皮囊也裂开一个口子。接着，师傅使用超声波设备清洗配件，机芯测试机测试阻尼，确保舒适度正常，再更换全新易损件。 使用专用扣压设备，专用模具把皮囊与端头扣压回去，每一步都按照原厂标准执行。像这种维修，我们3位数1条搞定。如果觉得这条视频对您有用，可以点个小爱心收藏起来。像这样维修，如果我们达不到你想的效果，我们分文不收。